远看像慢慢转动的白色风车，但叶片尖端可能以每小时250公里掠过空气。真正值得看懂的是，它不是靠风吹动大扇子，而是一套把不稳定空气变成可调度电力的精密机器。那么一台现代大型风力涡轮机能发多少电？以丹麦维斯塔斯威 236 15.0 兆瓦这类海上风机为例，单机额定功率可达15兆瓦，转子直径236米，叶片长115.5米。维斯塔斯官方给出的数据是，在特定场址条件下，一台 V236 年发电量可达80吉瓦时，也就是8000万度电，换成家庭用电，足够覆盖约2万多个普通家庭一年的需求。但这件事最反常的地方不是风机大，也不是数字漂亮，而是它看起来很慢。站在地面上看，3片叶子像在悠闲转圈，问题是叶片不是短扇叶，而是100多米长的巨大结构，转一圈的角速度不高，最外端走过的圆周却极长，所以叶片根部像慢动作，叶尖却在高速切开空气，人眼在远处看不出这种速度，正像你看远处飞机，好像它也没怎么动。这也是很多人误解风机的第一步，把它想成一个被风吹着转的大风扇。风扇的任务是推空气，风机叶片的任务恰好相反，是从空气里拿走能量。它的叶片更接近飞机机翼，一面较凸，一面较平，风绕过叶片时形成压力差，产生升力，推动转子旋转。也就是说，真正让它工作的不是风正面拍上去的蛮力，而是空气动力学里的升力。这个差别很关键，因为如果只是靠风硬推，风弱一点就没用了，风强一点又容易把结构拍坏。现代风机靠叶片形状、角度控制和自动系统，把风变成相对可控的旋转力。证据藏在机舱里，风机塔筒顶部那只白色盒子叫机舱，也叫 nacelle。 它不是外壳那么简单，里面有主轴、齿轮箱、发电机、冷却系统、制动系统、传感器和控制电脑。大型机舱长度可接近20米，重量以数百吨计，内部能容纳技术人员进入检修。叶片实际转速并不快，常见只有每分钟5到15转，这个速度直接拿去发电太慢。传统方案会用齿轮箱把低速大扭矩的转动提升到发电机更需要的高速旋转。齿轮箱本身可能重达几十吨，是整台风机里最贵也最容易出故障的部件之一。新一代机型有些改用直驱或中速方案，减少齿轮环节，但代价是发电机更大更重。工程上没有免费的选择，只是在不同风险之间取舍。发电的原理并不新，磁体和铜线圈发生相对运动，电流就在导体中产生。迈克尔·法拉第在将近200年前揭示的电磁感应，今天仍然是核电、火电、水电、风电共同的底层逻辑。区别只在于，核电用蒸汽推动汽轮机，火电靠燃煤加热锅炉，水电让水流冲击叶轮，而风机把空气的动能交给叶片。真正让风机显得像机器案子的是，它必须实时判断风向会变，风速会变，海面上还会出现强阵风。风机如果只固定朝一个方向，就会低效甚至危险。所以机舱上有风速仪和风向传感器，塔顶有偏航系统，可以让整个机舱缓慢转向，始终尽量迎风。叶片自身也会转，不是绕塔转，而是沿着自己的长轴改变角度，这叫变桨。风小的时候，叶片调到更容易咬住气流的位置；风大的时候，叶片减小迎角，避免转子超速。风速过高时，叶片会转到近乎顺风的位置，让气流滑过去。风机停机保护，风机不是越大风越兴奋，而是到一定程度必须收手。这也带出第二个常见误解，风机能不能发电只看它的额定功率。15兆瓦听起来像一个固定输出，但风不是煤，也不是核燃料棒，额定功率只是风况合适时能达到的上限。一年下来，风机真正发出的电要看容量因子。陆上风电常见在 35% 到 45% 左右，海上因为风更稳定，可能更高。维斯塔斯对 V236 给出的容量因子可超过 60%， 但这是针对特定优质风场和机型条件。相比之下，核电机组的容量因子可接近 90%， 燃煤电厂也常能达到更高的可调度水平。这不是说风电差，而是说它的性格不同。煤电的优势是你需要它时
可以加煤调负荷。风电的优势是燃料不要钱，运行时没有燃烧排放，但它听天气的。一个由100台15兆瓦风机构成的海上风电场，装机规模达到1500兆瓦，年发电量可以非常可观，接近或超过一些传统电厂的年发电水平。可是它不能保证在每个用电高峰都按你的要求满功率输出，所以真正决定风电能走多远的不只是风机，而是风机背后的系统。丹麦就是一个典型案例，这个人口约600万的国家，在一些大风天，风电发电量可以超过本国当时用电需求，多余电力送往德国、挪威、瑞典等邻国。全年平均看，丹麦电力结构中风电占比长期处在全球前列。德国到2024年底，风电装机超过70吉瓦，风况好时能覆盖全国相当大一部分用电。中国的风电建设速度更快，2023年新增风电规模在全球极为突出，到2024年前后，全球风电累计装机已经超过1000吉瓦这个量级。但规模变大以后，问题也更清楚，没风时怎么办？风太大，发电超过需求时又怎么办？答案不是一句建更多风机，而是储能、调风和跨区域电网。抽水蓄能是目前最成熟的办法之一。电力富余时，把水从低处抽到高处，需要电时让水流下来发电。挪威的山地和峡湾条件适合做这种电力缓冲电，可以承接丹麦、德国等地的风电波动。另一条路是电池储能，优点是响应极快，几分之一秒内就能向电网补功率。还有一条路是制氢，把多余电力用于电解水，转成氢气储存，再用于工业或发电，但成本和效率仍是难题。因此，风机不是传统电厂的简单替身，它更像一个新系统的前端传感器和发动机，前面捕捉风，后面需要电网、储能、调度、算法和备用电源一起配合。回到最初那台风机，它的叶片可能重20到50吨，由玻璃纤维或碳纤维复合材料制成，一只叶片从制造到运输都像一次大型工程。海上安装还要动用专用船和100米级吊机，运行后它每半年左右需要定期维护。叶片裂纹可以用无人机巡检，高分辨率图像再交给软件识别，一个小裂纹及时补上，只是一次维修。放任它扩展，损失的可能是一整只昂贵叶片。所以风电最值得惊讶的地方，并不是风居然能发电，风推动机器这件事，人类已经知道很久了。真正的变化是，我们已经把看不见、抓不牢、时强时弱的空气压进一套由复合材料、传感器、齿轮、电磁学、控制系统和电网组成的工业秩序里。远处那台白色风机看起来安静，甚至有点慢，可它每一圈都在处理一个很现代的问题。自然界给出的能量并不按人类的时间表出现，而工程要做的是尽量把这种不听话的能量变成可以被城市使用的电。